千多块。冰放说他，你去新竹，他要搬特殊的椅子给你。谁啊？情趣椅子给你。八爪椅啊。每天六点准时发片。好啦，各位观众，我们今天呢精神早就起来了，然后胜利还在后面，我们要去花莲的最后一站七星潭，然后等一下七星潭完我们就直接要去宜兰。他们说你准备抢我，我知道我不知道。走啊，我们就去看一下，这边应该就是来看看海这样子。尬聊第三天了，我们其实不会很尴尬了啦。我有洗澡，只是我们忘记拿衣服上去换。对，我们今天要到台北，沿途慢慢上去，先去吃那个摇摇冰啊，然后再去那个辣椒博物馆，再去买鸭肠。啊，一样。我推荐你一个，就是奶冻卷，还不错。奶冻卷。Bye, say goodbye。小心啊。好。行咯 ，Let's go。这边都是蒙阿婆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哇，居然这边飞飞行伞哦，这么猛！各位崇德隧道来了，你们要看狗狗了，拜。哦，有断了，是到这边才断的吗？啊，这边崇德隧道，我们刚刚出隧道就断了，靠腰啊！我看你们讲那么久。哦，看一下，整个苏花，我们现在刚进崇德而已，然后后面就是山了。看一下那边的浪花，清水断崖。有没有看到？我就不用下去了。好，我们继续上车，好不好？我去尿尿一下，你们这边等我，帮我雇车啊。跟着上去，对不对？哇，这就苏花改哦，好厉害哦！到了啊？怎么会没开啊？他写现在营业中啊，他结果没开。然后压上。观众一栏 G A N K 一波。啊，你直接帮我买啊？对啊，我妈直接买了。我问他哪里好吃，结果他就直接买了。我给你钱啊？不用啊，这样不好吧？当抖内。抖内，嗯，谢谢，我后面都是抖内，那你挑吧，你挑你要的，这个，好，小金人，啊，谢了。哎，那我们去看一下冰店长怎么样。好啊，那铁门拿下来。哦，就那间哦。嗯。啊，可惜了。那我们今天这个就没办法了，因为它真的没开，所以我们就去吃那个什么辣椒冰淇淋好了，好吧？拜拜，谢谢，拜拜。就是两站没吃到，一站是受封的没吃到，一站是摇摇冰没吃到，这样子。才刚下来，马上被开单。阿姨好过分。那我们现在要去买的是茶油剥皮辣椒，很好吃啊。这边蛮真的还不错呢，哈。对，这个就是奶冻卷，对不对？我看到了，那边有写奶冻卷。我们先去辣椒文创馆。太子招牌哦，你家是做招牌的 哦，原来如此哦，还蛮有创意的，还有一只熊哎，对，那熊也是你们设计的就对了，那个浩辰叫我买的啦，对，真的，好，一个辣椒的，要微辣还是大辣？微辣椒，辣椒冰淇淋。有一点点的，有一点点感觉会辣了，一点点，是真的。我就看到有什么，我就拍给你们看了，这样就不会发现是偷拍了。万事可以跟你拍照啊，拍照，直播也一起拍。谢谢。你们是从哪来的？马来西亚。哦，马来西亚的、哦。对。那你们是自己来玩的对？没有，我们在念书。哦，交换的。哦，对。好，谢谢。加斗一亚啦，哈，加斗一亚。你们知道吴国宇为什么叫吴国宇吗？听说是一个姓吴的跟一个姓郭养的，所以后来就变叫吴国宇了。真的啦，我说的是真的，真的是一个姓吴，一个姓郭了。然后他们就是这样子，然后才变吴国宇的。这个吗？这个吗？对吗？我帮你试试看哪个比较好吃的。
觉得红色的比较好吃，好不好？买红色的好不好？免费仔。反正是没要退了。哇，等一下，这里。好，我们来买鸭子。哇，进两包是不是？给你啊，没被包鬼啊，给你。他直接给我一个袋子装啊，不然我现在也扛不回来，而且我还停那么远。你看看，谢谢各位的礼物。OK， 我看要多久？那么快哦，3:10就到了。所以这里一上去就是雪穗了。哎呦，吴丁丁呢？来吧，丁丁。有了。嗨。嗨，自我介绍一下。观众阿杰，我爱你 ，G A N K 一波。ID 讲不出来了哦，取那个名字怎么讲得出来？好啦，什么叉叉我爱你的。台北的第一个任务点，哦，好像在那。一球一二五。不是还有啊？现在社会化比较好了，我现在你看我比较不会觉得尴尬。小江啊，哎，观众小江 G A N K 一波。哎，各位你们看，很多人在拍那个太阳。对，然后他就跟那个电影镜头一样，就是一颗大太阳在你正前。哦，哎，你要是哪位？有我印象。观众莫以翔 G A N K 一波。哎，尴尬哦。我每次看到我都先问尴尬哦。所以你几岁？是现在同车就问。好，我知道。啊，那你啊，各位可能他没讯号了。明天就到台中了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好，拜拜，祝你考试顺利，拜拜。好 ，OK。你先挑。哦，巧啊，就金山的。谢谢。不会。阿姐在上厕所。来了，好玩哈、哦！小江说他也要下来。好，你在玩宝可梦？真的假的？你几级？3级而已。哎呀，我高你1级。哎，他这个比较像六合夜市，就是比较像标准的夜市。哦，对。哦，这给你的。哇，这自己在做替身没有？它收起来了。真的假的？因为家里有事收起来，它就是多的，就是东西大。观众红尘好红 G A N K 一波。哎呀嗨，这是东西大，谢谢。好，那所以你要去那边等，我去那边等。好。他们跟我回来这一天啊，满载而归。你看，有小小啊。啊，对，小，我的谁家？没错了。啊，来了。他开车好沙哦。来，我们回家目睹他那个他车的英姿。这个就是轰打啦，对不对？没有。我只说那个声音。哦。这什么？哎，前面那台也雷了。可以这样吗？会被扒而已啊。是哦。啊，扒你扒啦。拍谁？等一下来再扒。拍谁？如果我真的收到很多张，再跟你们讲。这样你就多一集开箱了。真的呢？罚单开箱。五豪耀文。门道歉哦。OK。对。谢谢。今天住这里。哇，今天住的最豪华了。介绍一下。哦，浴缸哎。孤单寂寞哦，马桶还是免治的哦，干湿分离，高级，2000多块。冰放说他，你去新竹，他要搬特殊的椅子给你。谁啊？情趣椅子给你，八爪椅啊、哦。看到几点了？等下走完这边再走回去就要收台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宝可梦。6月还会有一个户外的活动，那个有一个厂商有找我，所以6月的话呢，
我应该还会有一个户外直播的活动。很多呢，你看你还说没有，对不对？这很多哎。溜溜糖球，32等哦，这么厉害哦。咻，有没有？很久没玩，还是很会丢的。绝地已经轻便装了。其实住这边真的不错，空气好像也还蛮好的。你是不是都在这边玩宝可梦？哇，有人投内，谢谢。离开宽是吗？